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那现在要进行第26幕《剑与飞剑》，那我们继续看下去吧。啊，记得按下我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记得追踪 IG 跟 FB。OK， 就这样。哇，好大一片龙眼海！这里就是赤渊渊了。据说天下的火山珠脉皆源自于此，皇帝在神剑封在这自言自乐之地。这可压制剑中持有信属寒岭的魔血元神。莫非差远方那边的就是？紫峰，你们来迟了。第26幕，剑与飞剑。是前辈。咦，小子。经常跟在你身边那个女娃娃呢？她没跟你同来吗？这说来话长。风姑娘在之前岩桥一战时被剑邪掳走，剑邪说她的体质属魔，不知何故平复了持有天魂，必须使用焚魂大法将天魂从她身上逼离出来，因此用计将她劫走。嗯，原来是这么回事，难怪我总觉得那小姑娘身上魔气甚重。不论如何，比武夺剑之事不宜拖延，既然我们少了一人，我手下留点分寸便是。这么前辈留情，晚辈不胜感激。不过听前辈此言，这场比武莫非是？没错，有我一人对我们全部，有意义吗？前辈单身一人对我们全部，这未免有失公允，不如有晚辈。你们这种小辈，我一人就够了。听好，此战是赌性命的比武。我要看看你们到底有多少本事，但若战败的话，就是死路一条。我是不会心软留情的，如果不想死的话，现在罢手放弃还来得及。前辈，我们一路千里迢迢来此，所求不过是借着神剑之威，你把人间的平安存续罢了。如果非得用性命才能让你放心把神剑交给我们，那晚辈也只有舍命奉陪了。你若有此觉悟就好，拔剑吧。前辈，得罪了。嗯，来吧。好。OK， 好。林建平，翡翠必杀。好，其他人冲。这关毕竟是算很难的关卡了。Go go go！ 我靠，好动了！哇哩嘞！一定要这么吵吗？哎，等等，你会飞？你要骂哎，所以一下子不能动，对不对？好，好，你要这样搞，就是。完全忘记这件事情。相关已经站这里好了，赶快来，赶快来！哦，风雷怪还是给我们的殷建平装好了，有需要吗？好像也不需要。好，不能先给仙女招装。嘿，好，就这样。81。OK， 好，收尾。
哈哈，还没打死，还被暴气反击，还好挡住。那这样的话，好，给韩千秀打吧。OK， 先这样。九花玉露。哦，可以两个攻击哦。还是我靠套装备让他把皮用厚一点，要不然哦还是一无是处啊。哇，为什么剑圣在虐菜一样啊。有需要弄回风枪吗？啊，用啊，没打死，好吧。啊，给你收尾啊，收不死。哎，没救了啊。OK。右上角有两个哦，对，两个宝箱。那剑，先给硬件兵去拿好了。好，是这样。把我们丢来丢去的，你是怎样？剑圣真的是，啊，真的啦，有16滴的经验值。走吧。不对不对，不要用上官印走，上官已经道具已经满了。迷龙珠，OK， 然后夏侯仪五天黑岩啊，只能放到一只，那这样好了。剑圣不知道会打到他，可会。有可能会被打。那，那先试试看。好，然后。OK， 好，解决。那这样子好了。然后夜明龙走这里，挡住，至少挡住一个。好，就这样。Go go go！
玲珑珠 OK 好。哦，对，这个剧本很好，都有如我想象的剧本走。Nice。就知道你会砍夏侯仪。当我夏侯仪塑胶做的啊？给你麻痹，四鬼上 buff， 哎，你确定手游有四鬼吗？你确定手游有四鬼出现吗？搞不好还没有呢。哎，等一下，想让四鬼打打看。好，休息。武器天光要出来的吗？剑魂熊比较怕法术，剑魂池怕物理攻击。OK， 好，我要弄回风枪了，这样子好了，529。哎，我想让。等一下哦，我想让正音收掉那一只剑魂池，正音被直接抽掉也很悲剧，不知道有没有啦，看一下，可能之后会有。哦，对，华生姐的无极天光就是一个紫色的人，嗯，然后不知道放一个什么东西这样。OK， 完成。先不要打他好了。我要补血的人有哪几个？好，用防命之阵吧。就打。我刚发现一件事，剑圣上那个位置我没办法去拿他后面那个宝物，虽然那个宝物是补血而已啦，死圣金丹就看他会不会动了，不然就这样好了，你拿下来。哇，有点尴尬呢，这个位置。我这是又忘记四鬼了。剑圣动一下，好，太棒了！他专打夏侯仪，但反而没有比火攻击来的痛的样子哈。嘿，啊，四鬼回到战场上啦，应该还不会自爆，所以我们再多留一个回合好了。给夜明龙去拿，这边的话就是补血时间，
欸，不用，等他站过来，这样。这鬼等一下就要被打死喽，先这样子好了。这次剑圣是不是防御力特别高？也没有。又一三。嗯，还可以，撑得住。OK， 好，就这样。好，来了。716还可以，好，给这硬收吧。那等级现在目前最低的啊，好，结束。青龙道庄协助，这场比试就到此为止，不用再打下去了。前辈，送我服了你们。紫风果然没有看错，你们身为一介凡人，并未掀起神力可知凭借，但你们却有如此胆识与热忱，因为一件看似遥不可及的事情献身尽力。的确，像我们这样的勇士，才是真正可以托付神剑的人。哪里？我们才要多谢前辈承让之情，所谓仙术有别，我们原不该僭越这本分，刚才多所得罪，还望前辈见谅。你们既已胜了，便无需再多言客气，取剑吧。是。这就是九黎天尊之剑吗？嗯，此剑形貌古朴威严，外泛阴蓝青光，所谓天地神兵之尊，果不寻常。是的。恭喜殷公子，这的确就是九黎天尊之剑。数千年前，皇帝因为神剑沾染魔血不祥，因此封剑于私。这回为了克制蚩尤附身，不得已再让神剑再次现世。但是否会有祸事因此而生，那是谁也不知。殷少侠，你要取得此剑之前，可要有此觉悟。晚辈明白。嗯，先前我已将剑意开解，之后就看剑接不接受你了，去取剑吧。啊，殷公子，可喜可贺，看来神剑已经认你为主了。嗯。那，这么大把剑隐藏去哪里了？多谢前辈指引，晚辈才能如愿寻得神剑。晚辈必将神剑妥加保管，等此事一经解决，自当将这神剑奉还。神剑归你，乃是天命注定，这早在我意料之中。如今让我担心的，却是另外一件事。这可奇了，是什么事情能让你如此担心呢？在我们来此之前，我曾排卦推算今后吉凶。前卦显示神剑将归其主，此为吉兆，但后卦卦象混沌不明，且有血光凶客四方，显然殷少侠在得剑之后将会遭遇极大凶险，而这凶险与他的命缘交缠，乃是难逃之厄。云公子命缘交缠的凶险，莫非是？你明白就好，我能帮的就到此为止，之后他能否过这段凶险，就有劳你多费心了。嗯，我会尽力而为的。紫凤姑娘，你和前辈刚才所谈的事啊，那只是卦象隐喻，不必在意。宁公子，神剑既已到手，在此多留无益，咱们找个地方好好歇息，再想办法寻找凤姑娘的下落。嗯，就这么办吧。
OK。好，那喜欢我频道记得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记得追踪 IG 跟 FB 还有 Twitch。啊，大家希望大家会喜欢天心姐《神魔至尊传》。好，就这样啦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